是日子要有人陪伴。我一个人吃饭旅行到处走走停停，也一个人看书写信自己对话叹息，只是心又飘到了哪里，就连自己看也看不清。我想我不仅仅是失去，叔有两家唱片公司，卖掉了一家，还有一家，我帮你出唱片，好不好？韩甜甜，韩甜甜，欢迎你们，欢迎你们。佩岑妈妈又见到你了。佩岑妈妈，佩岑妈妈，是的，在百变达人的舞台上面，她一直叫她叫佩岑妈妈。你看她是不是好可爱？对，女生被叫妈妈，哇，那个母爱大爆发。来，温岚妈妈，好久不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温岚 Landy。大家好，我叫韩甜甜，今年12岁，来自辽宁省锦州市黑山县方山镇小新村。你今天来到这里唱歌，你紧张吗？其实挺紧张的，因为吧，人家都是大明星。大明星哪里？我就怕唱不好拖人后腿。你想多了。好可爱。艺人这个行当反而适合更年轻一点。他就是很想要签你。我觉得现在特别神奇的在于，甜甜过20年后，他已经是比如王菲啊，像那英那样，已经是歌后一样人了。然后一个采访的时候说，最开始有一个节目，然后曾经吴宗宪啊一直想签我，那时候还在世。没怎么还在世？吴宗宪生前。